中国商用飞机的出国第二步，因为第一步走的是印尼。更有纪念价值的是，卖给印尼的RJ-21是亿人民币跨境结算，而2024年3月，商飞带着RJ-21，也就是现在的C909以及C919绕着东南亚走了一圈。现在看来效果明显，中老铁路让老挝的农林矿产直接变现，从而为后续工业发展奠定基础。中国电投为老挝建设光伏发电站、风电站，现在看来本国用势足够了，还有赋予出口越南，而现在 C909又进入老挝。中国工业投资已经完善了，老挝只用了5年时间，完成了其他发展中国家30-50年都未必能够完成的基础建设，其中包括中老高速公路，已经有部分路段通车了。而且还有个邻居的消息，柬埔寨和比亚迪签约的工厂，以及在2025年11月投产，这意味着柬埔寨、老挝能够由最不发达的国家，一夜之间拥有全套交通设施。中国企业也收获巨大，我看过韩国人拍的中老铁路视频，老挝火车站里的从硬件设施到自动售卖机里的小零食，基本都是中国生产。而且看地图的话，老挝这个国家并不小，23万平方公里，相当于2个韩国海舵，同时自然条件优越，这也是中南半岛国家共同特征。只是战争破坏和殖民掠夺太多年，修中老铁路之前第一件事不是打地基，而是排炸弹。老挝建一个火车站，就是中南半岛枢纽；建一个飞机场，那就是航运中心。估计不止商飞，各种航运公司也开始在老挝布局了。理论上，老挝建一个汽车生产或者总装基地，到其他所有邻国都是距离最短，同时还有东盟内部的免税优势。估计老挝有中国汽车企业投资，也只是个时间问题了。